朱棣登基之初，南京皇宫里的空气都带着一股说不清道不明的凝重。建文4年6月17日那天，他穿上龙袍坐上奉天殿那把椅子的瞬间，心里其实比谁都清楚，这把椅子是抢来的，是从他亲侄子手里夺来的。靖难之役打了整整3年，血流成河，尸骨如山，他踩着这些血与火一步步走到了权力的顶峰，可顶峰之上风大得很，吹得他常常夜半惊醒。他坐在那里，看着底下匍匐跪拜的文武百官，心里明白得很，这些人里头一半以上是前朝旧臣，嘴上喊着万岁，心里想的什么谁也不知道。他需要时间，需要证明自己，更需要一个能把他打下来的江山稳稳接住的继承人。可就是这个继承人，让他头疼了整整22个月。朱棣不是那种会把心事写在脸上的人，他征战沙场几十年，喜怒不形于色那套早就玩得炉火纯青了。可太子之位悬而未决，朝中大臣们又不是瞎子，皇上对皇长子朱高炽的态度冷淡，对二皇子朱高煦却轻言有加，这些明里暗里的差别对待早就被有心人看在眼里，记在心上。6部9卿，翰林科道，哪个不是人精？哪个不懂察言观色？于是暗流涌动，私底下的议论和揣测比奉天殿里的朝会还要热闹几分。有人搬出嫡长子继承制的祖训，引经据典地说皇长子名正言顺，有人却冷笑一声，说皇上自己就是打破规矩上位的，最烦的就是循规蹈矩那一套。两派人马各执一词，谁也说服不了谁，明面上还保持着朝廷命官的体面，可背地里早已磨刀霍霍，就等着一个合适的时机把自己的筹码压上去。朱高炽这个人，说句实在话，打从娘胎里出来就没赶上好时候。他生得早，那时候朱棣还只是燕王，北平城里的日子虽说富贵，但也谈不上多么风光。这孩子从小就不爱动，不爱骑马射箭，偏偏喜欢捧着书看，一看就是大半日。他那个体型，用当时的话说叫体貌丰伟，搁现代人眼里就是重度肥胖，走路都得2个人扶着，稍远一点的路就得坐轿子。他那2条腿撑不住那副庞大的身躯，走不了几步就气喘吁吁，额头上豆大的汗珠子往下滚。朱棣看着这个大儿子，心里头的那点父爱早就被嫌弃给冲淡了。他自己是弓马娴熟，纵横天下的马上皇帝，看儿子这副模样，怎么想都觉得憋屈。可朱高炽的学问是真没得挑，他师从当时的大儒，4书5经倒背如流，史书典籍信手拈来，写起文章来洋洋洒洒，道理讲得头头是道。他性格温厚，待人宽和，从来不摆皇长子的架子。宫里头那些太监宫女们私下里说起大殿下，没有不竖大拇指的。可问题是，光有学问和仁厚，在朱棣眼里根本不够看。朱棣要的是雄才大略，是杀伐决断，是那种能把江山攥在手心里捏碎了再重塑的狠劲儿。朱高炽身上没有这些，他太规矩了，太老实了，甚至有点迂腐。朱棣有时候看着这个儿子，恍惚间总觉得看见了自己那个倒霉侄子朱允文的影子。那小子也是这般温文尔雅，也是这般满腹经纶，结果呢，3年就把朱元璋留下的铁桶江山给败了个精光。朱棣怕，他是真的怕。他怕自己辛辛苦苦打下来的天下，要是交到朱高炽手里，会不会重蹈建文朝的覆辙？那些个文官们整天嚷嚷着仁义道德，可真到了刀架脖子上的时候，全无用处。朱高炽要是当了皇帝，底下那帮臣子们还不把他拿捏得死死的？到时候大明王朝的基业还能不能稳当？朱棣没想到这些，就觉得太阳穴突突的跳，烦躁的想把面前的案几掀了。可老二朱高煦呢，那又是另一番光景了。这小子活脱脱就是朱棣年轻时候的翻版，长得高大魁梧，眉宇间全是英武之气，
骑上马就跟长在马背上似的，舞起刀来呼呼生风。靖难那几年，朱高煦跟着他爹南征北战，冲锋陷阵从不含糊。白沟河之战的时候，他带着骑兵左冲右突，杀得南军丢盔弃甲。蒲子口那一仗更是凶险，朱棣的帅旗都被砍倒了。眼看大势将去，朱高煦带着援兵及时赶到，硬生生把局面给扳了回来。那时候朱棣拍着他的肩膀说了一句免之，世子多急。这话里的意思再明白不过了，老大身体不好，你好好干，将来这位置说不定就是你的。朱高煦听了这话，那真是把命都豁出去了，每一仗都冲在最前面，浑身上下伤疤累累，可脸上永远挂着那种天不怕地不怕的笑。朱棣喜欢这个儿子，喜欢他身上那股子跟自己一模一样的狠辣和果决，更喜欢他在战场上那种舍我其谁的霸气。在朱棣看来，这才像个皇子该有的样子，这才配得上他们朱家的血脉。可朱高煦的问题也同样要命，这小子打仗是把好手，可治理国家那套他完全不在行，也根本没兴趣。他性格张扬跋扈，仗着父皇宠爱，在军中拉帮结派，对那些文官们更是鼻孔朝天，动不动就你们这些酸儒懂个屁。他不懂收敛，不懂韬光养晦，心里想什么脸上全写着，逢人就说自己功劳大，就该当太子，半点不把大哥放在眼里。这种愣头青的做派，朱棣看在眼里，急在心里。打天下靠的是勇，治天下靠的是谋。朱高煦有勇无谋，真要把江山交给他，怕是比朱高炽还让人不放心。朱高炽顶多是把天下治得平庸些，可朱高煦搞不好能把天下给折腾散了。至于老三朱高燧，年纪太小，朱棣登基的时候他才13岁，还是个半大孩子，瘦瘦小小的，站在两个哥哥旁边跟个影子似的。他倒是乖巧听话，可浑身上下找不出半点帝王气象。朱棣连想都没怎么想过他，直接就忽略不计了。所以绕来绕去，真正让朱棣举棋不定的，始终是老大和老二之间的抉择。朝堂上的派系之争也越来越白热化了。支持朱高炽的主要是那些文官集团，他们守着嫡长子继承制的祖训，觉得这是立国的根本，不能轻易动摇。况且朱高炽为人仁厚，又好读书，将来当了皇帝肯定尊重文臣，重用儒生，这对他们来说是最有利的局面。这帮人三天两头的上书奏请立储，引经据典，从周礼讲到汉制，从唐太宗的玄武门之变讲到宋太祖的烛影斧声，洋洋洒洒数千言，中心思想就一个：立嫡立长才是正道，皇上您可千万别糊涂。可支持朱高煦的那帮人也不少，主要是些武将出身的勋贵，他们跟着朱棣打过仗，亲眼见过朱高煦在战场上的骁勇，觉得这样的皇子才配继承大统。他们私下里没少议论，说什么殿下鹦鹉类皇上世子不过一书生耳，话里话外都是对朱高炽的鄙夷。这帮人虽然读书不多，可嗓门大，脾气暴，朝会上争起来脸红脖子粗的，好几次差点跟文官们当场撕破脸。朱棣坐在龙椅上，看着底下炒成一锅粥，心里那个烦就别提了。他知道自己不能再拖下去了，再拖下去非出大事不可。派系之争一旦蔓延开来，就不只是立储的问题了，会牵扯到朝政的方方面面，到时候党同伐异，互相倾轧，他这个做皇帝的夹在中间，里外不是人。更重要的是，他担心自己那两个儿子被底下的人撺掇着干出什么出格的事来。朱高煦那个性子，被人一激什么事干不出来，万一他脑子一热搞出点什么兵变逼宫的把戏，朱棣是办他还是不办？办了，骨肉相残，天下人怎么看？不办，法度崩坏，以后谁都敢有样学样。朱棣越想越觉得脊背发凉，当机立断，必须尽快把太子定下来。可定谁呢？
这个问号在朱棣脑子里转了大半年，始终落不到纸上。他找过几个心腹大臣私下商议，那些人要么打哈哈说皇上圣才即可，要么就是各怀心思的替自己那派说话，没一个能让朱棣真正放心的。最后他想到了谢晋。谢晋这个人在永乐朝的文臣里头算得上是头一号的才子。他从小就聪明绝顶，洪武年间就中了进士，才20出头就入了翰林院。朱元璋对他赏识得很，说过朕与尔一则君臣，恩犹父子这样的话。后来因为直言进谏得罪了人，被贬官外放了好些年。靖难之后，朱棣把他召回来，官复原职，还进了文渊阁参与机务，成了朱棣身边最信任的智囊之一。谢晋有个最大的好处，就是他不拉帮结派，跟文官们走得近但不深交，跟武将们也有来往但绝不结党，始终保持着一个超然的位置。朱棣看重的就是这一点，他想听点不带私心的真话。那天朱棣把谢晋单独叫到文渊阁，平退了左右伺候的太监宫女，君臣2个面对面坐着。朱棣难得没有摆皇帝架子，说话的语气里透着几分为人父的疲惫和无奈。他把心里的纠结一五一十地说了，说老大太过仁厚，怕镇不住场面；说老二勇猛有余，但智谋不足；说废长立幼，怕惹来非议；说循规蹈矩，又实在不甘心。他絮絮叨叨说了小半个时辰，谢晋一直安静地听着，时不时点点头，脸上没什么表情，可那双眼睛里一直在转着什么。朱棣说完了，端起茶盏喝了一口，然后看着谢晋，等着他开口。谢晋沉吟了片刻，抬起头来，只说了3个字：好圣孙。这3个字说得轻描淡写，可落在朱棣耳朵里，简直比千军万马的厮杀声还要震耳。他愣了一瞬，然后猛然间什么都明白了。谢晋说的圣孙是朱高炽的儿子朱瞻基，那个还不到6岁的小娃娃。这孩子打小就聪明的不像话，长得虎头虎脑的，一双眼睛又大又亮，见了谁都不怯生，落落大方的行礼问安，说话条理清楚的让大人们都吃惊。朱棣特别喜欢这个孙子，去哪儿都带着，有时候上朝都让人把他抱到偏殿里待着，散朝了就叫到跟前来问东问西。朱瞻基读书认字比同龄孩子快得多，3岁就能背千字文，5岁就开始练大字，握笔的姿势有模有样。更难得的是他不光文得好，武的也不差，小小年纪就喜欢舞刀弄剑，缠着宫里的侍卫教他骑射，那股子劲头让朱棣每次看了都眉开眼笑，恍惚间像是看见了自己小时候。谢晋的意思再透彻不过了。朱高炽虽然不那么让朱棣满意，可他有个好儿子啊。朱瞻基身上的那股子英气，那股子聪慧，那股子不服输的劲头，活脱脱就是朱家下一代最理想的继承人。哪怕朱高炽真的身体不好，真的在位时间不长，只要把皇位稳稳当当地传到朱瞻基手里，永乐盛世的基业就能延续下去，朱棣的所有心血就不会白费。至于朱高煦，他再有战功再像朱棣，可他那些缺点也明摆着，他那些鲁莽和张扬要是传给下一代，谁知道会教出个什么样的儿子来。相比之下，朱高炽这边至少能保证朱瞻基这个好苗子名正言顺的继位。朱棣靠在椅背上闭着眼睛想了很久，屋子里安静的只剩下铜壶滴漏的声音。等他再睁开眼睛的时候，眉宇间那团积了20多个月的乌云终于散开了。他冲谢晋点了点头，巨仔说了一句朕知道了，语气里既有如释重负的轻松，也有最终拍板的果断。永乐2年4月初4那天，奉天殿里张灯结彩，钟鼓齐鸣，盛大的册封典礼从一大早就开始筹备了。朱高炽被人搀扶着，一步一步走上单壁，那副臃肿的身躯穿着繁复的太子礼服，走得气喘吁吁，满头大汗，可脸上的神情是庄重而肃穆的。朱棣亲手把太子册宝交到他手里的时候，父子俩的目光对上了一瞬，
朱高炽眼里有感激，有惶恐，更有沉甸甸的责任感，而朱棣的目光里则复杂得多，有心安，有遗憾，还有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释然。同日，朱高煦被封为汉王，封地在云南，但始终未就藩。朱高燧被封为赵王，封地在河北。那道悬了22个月的太子之位终于尘埃落定了。可事情远远没有结束。朱高煦对这个结果显然是满肚子的不服气。他在靖南战场上流了那么多血，立了那么多功，父皇当年那句世子多吉的承诺还在耳朵边上回响呢，凭什么最后太子之位还是落到那个胖得走不动路的老大头上？云南那地方在他眼里就是蛮荒之地，鸟不拉屎的，谁要去那儿当什么汉王？他赖在南京不走，今天推说身体不适，明天又说行李还没收拾好，拖来拖去就是不肯动身。朱棣对这个儿子到底是心软的，看着他黑着脸赌气的样子，也不忍心硬赶，就默许他在南京住了下来，还赐了一所宅子给他安身。朱高煦在南京住下之后可没闲着，他从小在军营里长大，拉拢人心那套手段熟得很，3天2头设宴请客，请的都是些不得志的武将和心怀鬼胎的中层官员。酒过3巡，菜过5味，他就开始大倒苦水，说自己如何劳苦功高，说老大如何不配坐在那个位置上，说他父皇如何被谢晋那帮文官给蒙蔽了。那些被他请来的人里头，有心存不满想换个靠山的，有纯粹想巴结皇子谋个前程的，也有看热闹不嫌事大的。一来二去，朱高煦身边居然聚起了一帮不小的势力。这帮人在朝廷里明里暗里跟东宫的人唱对台戏，今天参太子门下一个属官贪污，明天弹劾太子举荐的某个官员失职，变着法儿的给朱高炽添堵。朱高煦自己更是毫无遮掩，他自逼李世民，公然说大哥朱高炽就是当年的李建成，话传到朱棣耳朵里，朱棣气得摔了杯子，可到底还是没忍心重罚他，只是训斥了几句让他收敛些。朱高煦嘴上答应的痛快，转头该怎么闹还是怎么闹，逢人就说太子如何无能，朝政如何被他搞得一团糟。他那股子横行霸道的劲儿，加上身边那帮人的推波助澜，让整个朝廷的气氛都变得紧张起来，两边的人马在路上碰见都互相瞪眼睛，恨不得当场掐起来。面对弟弟这连番的挑衅和刁难，朱高炽的反应出乎所有人的意料。他不争辩，不反击，不发怒，甚至连一句重话都没有说过。每次朱高煦在朝会上阴阳怪气地讽刺他，他只是安安静静地坐在那里，面色如常，仿佛那些话根本不是冲着他说的。下朝回了东宫，属官们义愤填膺地说汉王太不像话了，殿下您得向皇上禀明啊。朱高炽也只是微微一笑，摆摆手说随他去吧。那笑容里既看不出窝囊，也看不出隐忍，平平淡淡的，跟平时待人的表情没什么两样，可越是这样，越让身边的人琢磨不透。朱棣把这些都看在眼里，他原本对朱高炽还有几分不满，觉得这个儿子太过温吞，没有棱角，可经过这一番对比，他反倒慢慢品出些滋味来了。朱高煦那种愣头青似的胡闹，今天跟这个吵架，明天跟那个翻脸，完全没有一点政治家的城府和度量。要是真让他当了皇帝，怕是没几天就把朝廷上下全得罪光了。更要命的是他那股子自以为是的劲儿，听不进劝，容不得人，身边围着的全是些谄媚逢迎的小人，真出了什么大事，谁能给他兜底？朱棣越想越觉得后怕，当初要是脑子一热废长立幼，后果简直不堪设想。朱高炽的忍让不是懦弱，而是一种更高明的智慧。他清楚自己的优势在哪里，也清楚弟弟的短板在哪里。他知道父皇最看重的就是朝局的稳定和政令的通畅，所以他不出头不惹事，安安分分地做好太子分内的事情，批阅奏章处理政务，样样都办得妥帖周到。
他身边的那些文官谋士们也个个都是沉稳持重之辈，出了主意都是冲着治国安邦去的，从来不搞那些阴谋诡计勾心斗角的把戏。两相对比之下，朱高煦那些上蹿下跳的把戏反倒显得滑稽可笑了。后来朱高煦闹得最凶的时候，甚至私下里跟人说父皇年纪大了，迟早要走的，到时候鹿死谁手还不一定呢。这话传出去之后，连他身边那些死党都替他捏了把汗，生怕朱棣一怒之下把他废为庶人。可朱棣再一次选择了容忍，他只是把朱高煦叫去狠狠骂了一顿，让他老老实实待在府里，别再出来丢人现眼。朱棣心里清楚，这个儿子再怎么不成器，到底是自己的骨肉，而且靖难的时候确实立过大功，真要狠下心来处置他，自己这当爹的也下不去那个手。可也就是从那个时候起，朱棣对自己当初的选择再也没有过一丝一毫的动摇。朱高炽虽然不像他心目中完美的继承人那样英武果决，可他稳得住，坐得定，沉得下心，有容人之量，也有识人之明。更重要的是，他有个好儿子朱瞻基，那个孩子一天天长大，一天天显露出非凡的资质和气度，让朱棣每次看见他都觉得心里头暖洋洋的，觉得大明的未来有了着落。永乐2年的那次册封典礼，表面上是大明王朝立储大事的圆满落幕，可实际上那些围绕皇权的明争暗斗从来就没有真正停止过。朱高煦不服气，朱高燧也不是完全没想法，朝中的派系之争更是如同野草一般，烧了一茬又长一茬。但至少在朱棣心里，继承人这个最让他头疼的问题已经翻篇了。他可以把更多的精力放在他真正想做的事情上，修撰《永乐大典》，举天下英才而用之，5次北征漠北，打得蒙古人望风而逃，疏通大运河，让南粮北运畅通无阻，派遣郑和下西洋，扬大明国威于四海之外。他要让全天下的人都看到，他朱棣坐上这把龙椅是上天的安排，他治理之下的这个王朝比他侄子朱允文在的时候强了何止100倍1000倍。至于身后事，朱棣已经不再像刚登基时那样焦虑了。朱高炽会是一个守成的君主，虽然不会有太多的开拓和创新，但也不会把江山折腾散架。而朱瞻基，那个让他寄予了全部厚望的皇太孙，将来一定能把他开创的盛世推向更高的巅峰。这就够了。对于一个从血与火中杀出来的帝王来说，能看到自己的血脉和事业一代代延续下去，看到自己亲手缔造的江山在后世子孙的手里越来越稳固，这大概就是最大的慰藉了。南京奉天殿的日头升了又落，落了又升，朝会上的钟鼓声每天准时响起，文武百官们照旧排着队上朝下朝。朱高炽依旧每天早早地到文华殿去读书理政，朱高煦依旧在南京城里喝他的闷酒，朱瞻基依旧跟着爷爷四处巡视增长见识，一切都按着朱棣安排好的轨道在往前走。那条通往大明王朝未来的路，就这样在一个父亲纠结了22个月之后的那个决定里，被一锤定音地铺开了。至于路上还会有多少风雨多少坎坷，那就是后话了。可至少在永乐2年的那个春天，整个南京城都松了一口气，因为太子终于定了，国本终于稳了，那些悬着的心也终于可以落回肚子里了。朱高炽被册立为太子的消息传遍天下的时候，大明王朝的疆土上有人欢喜有人愁。欢喜的是那些饱读诗书的文官们，他们觉得嫡长子继承制终于得到了应有的尊重，道统没有乱，礼法没有崩，天底下最该坐那个位置的人坐了上去，这让他们这些一辈子守着圣贤书做人的读书人心里有了底。愁的是那些跟着朱棣南征北战的武将们，他们心里不痛快，觉得自己拼了命换来的江山最后便宜了一个连马都骑不稳的胖子，这口气怎么咽得下去？可不管大家心里怎么想，太子的册宝已经颁下去了，诏书也发了，天下人都知道了这件事，
谁要是在这个节骨眼上跳出来说三道四，那就是明摆着跟皇帝过不去，跟朝廷的体统过不去，谁也没那个胆子。朱高炽搬进东宫的那天，天气很好，4月的南京城风里还带着点凉意，可太阳晒在身上暖洋洋的。他被人搀扶着跨过东宫高高的门槛时，回头看了一眼身后的队伍，浩浩荡荡的仪仗队，捧着各种册宝的太监，随行护驾的侍卫，还有那些脸上堆着笑心里不知道在想什么的官员们。他轻轻叹了一口气，用只有自己能听见的声音说了一句：但愿能不负父皇所托。这话说得轻，可分量重的让他自己都觉得肩膀往下沉了一沉。东宫的日子跟太子之前的燕王府邸其实没有本质的区别，可朱高炽心里清楚，从跨进这道门槛开始，他就不再只是朱棣的儿子了，他是整个大明王朝的储君，是所有人盯着看的焦点，是他父皇那块基业的第一顺位继承人。他的每一个举动都会被放大解读，他说的每一句话都会被揣摩用意，他批的每一份奏章都关系着千千万万老百姓的生死。这个位置看着风光无限，可坐在上面的人才知道那种如履薄冰的感觉有多煎熬。朱高炽每天天不亮就起来，先读一个时辰的书，然后去文华殿处理政务。朱棣给了他监国的权力，虽然大事还是得报给皇帝最后定夺，但日常的行政事务基本上都由太子代为处理。朱高炽把自己那副臃肿的身躯塞进椅子里，一份一份奏章的看，一个字一个字的批，遇到拿不准的就翻典籍找依据，实在找不到的就跟身边的属官们商议。他那股子认真劲儿让东宫上下的人都佩服。有人私底下说，太子虽然体胖，可脑子一点也不笨，心思细密得很。监国的日子久了，朱高炽渐渐摸索出了一套自己的为政之道。他主张宽仁，主张与民休息，主张不要动不动就兴大狱，动大刑。朱棣刚登基那几年，为了巩固统治，杀了不少人，建文朝的旧臣们被清洗了一大批，朝堂上人人自危，大臣们上朝都战战兢兢的，生怕哪句话说错了就掉了脑袋。朱高炽觉得这样不行，一个王朝要想长治久安，光靠杀人是杀不出太平盛世的，得让官员们敢于说话，敢于做事，得让老百姓能够安居乐业，休养生息。他在处理政务的时候刻意的放缓节奏，能轻判的就轻判，能不杀的就尽量不杀。遇到那些因为言语不当被弹劾的官员，他也常常从中斡旋，替他们说几句好话。这些事情传到朱棣耳朵里，他心里头是有些矛盾的。一方面他觉得自己这个儿子确实有人君的风范，待人宽厚，处事稳重，比他那个动不动就杀人的侄子朱允炆要强得多。朱允炆是假仁假义，表面上宽容大度，背地里磨刀霍霍。朱高炽是真的心慈手软，发自内心的不愿意看到流血和杀戮。可另一方面，朱棣又担心他太过宽仁会镇不住底下那些骄兵悍将，担心他在该下狠手的时候犹豫不决，误了大事。帝王之道讲究的是恩威并施，刚柔并济。朱高炽有恩有柔，可威和刚在哪里呢？朱棣有时候想着这个问题，眉头就会不自觉地皱起来。不过朱棣的这份担心很快就被另一件事情冲淡了，那就是他的皇太孙朱瞻基一天天地长大，一天天地让人惊喜。这孩子刚满6岁就正式开蒙读书了，朱棣专门从翰林院挑了最好的先生来教他，教的都是4书5经里的正经学问。朱瞻基学东西快得惊人，先生讲1遍他就能记住，讲2遍他就能背出来，讲3遍他就能举一反三地问出些让先生都答不上来的问题。他写字也进步神速，握笔的姿势被先生纠正了几天之后就端正的挑不出毛病来，写出来的大字虽然还带着孩子的稚气，可一笔一画都工工整整的，透着股认真的劲头。除了读书写字，朱棣对朱瞻基的武学培养
也一点没落下。他亲自给孙子挑了一匹温驯的小马驹，让侍卫们带着他学骑射。朱瞻基刚开始的时候还有点害怕，坐在马背上死死抓着缰绳不敢松手，小脸绷得紧紧的。可这孩子有股不服输的倔劲儿，摔了几回之后就不怕了，渐渐的能在马背上坐稳了，再后来就能骑着马慢慢的跑起来了。朱棣每次去看他练骑射，都乐得合不拢嘴，好几次当着大臣们的面说此子类我，意思是这个孙子像我，像年轻时候的我。这话虽然只有短短3个字，可在场的人都知道皇上对皇太孙的期望有多高，那种期望甚至比对太子的期望还要殷切得多。朱棣带着朱瞻基去北征的时候，孩子已经12岁了。那是在永乐8年，朱棣亲率50万大军出塞征讨蒙古本雅失礼部。浩浩荡荡的军队从北京出发，旌旗蔽日，铁甲生光，马蹄踏在北方的黄土地上扬起漫天尘土。朱瞻基被安排在一辆特制的马车里跟着大军行进，可他哪里坐得住，3天2头缠着要骑马。朱棣拿他没办法，就让人给他换了一匹更壮实些的马，让2个侍卫一左一右护着他骑。朱瞻基骑在马上，昂着头挺着胸，看着前后无边无际的大军，眼睛里全是兴奋的光芒，时不时还学着侍卫的样子喊2句口号，逗得周围的将士们哈哈大笑。朱棣把这个孙子带在身边是有深意的，他要让朱瞻基亲眼看看战争的残酷，看看将士们在战场上抛头颅洒热血的样子，看看一个帝王在关键时刻需要做出怎样的决断。这些东西是在皇宫里学不到的，书上的字写得再漂亮也代替不了真实的体验。朱瞻基跟着大军一路北上，亲眼看见了被战火摧毁的村庄，看见了难民们流离失所的惨状，也看见了大明铁骑在草原上纵横驰骋的威风。有一次大军在沃南河畔与蒙古人遭遇，朱棣亲自指挥战斗，朱瞻基远远地坐在山坡上，看着下面的厮杀，看着那些穿着大明军服的将士们跟敌人拼死搏斗，看着有人倒下，有人爬起来继续冲，看着父皇在帅旗下镇定自若地发号施令。那天晚上，朱瞻基回到营帐里沉默了很久。第二天早上起来的时候，跟朱棣说了一句话：“孙儿明白了，做天下比打天下更难。”朱棣听了这话又惊又喜，搂着孙子的肩膀，半天没说出话来。朱瞻基随军北征这件事在朝野上下引起了不小的震动。有人觉得皇上太宠爱皇太孙了，12岁的孩子哪能跟着去打仗？万一有个闪失怎么办？也有人觉得皇上这是在给皇太孙铺路，从小就培养他的军事才能和治国经验，将来好顺利接班。更多的人则是在暗暗观察朱瞻基在军中的表现，观察他对将士们的态度，观察他回来后有没有什么变化。那些原本对朱高炽不太放心的人，因为看到了朱瞻基的潜力而慢慢安了心，因为谁都看得出来，有这么一个出色的儿子，朱高炽那个太子的位置只会越坐越稳。可朱高煦就没那么淡定了。他在南京听到朱瞻基随军北征的消息，气得把自己书房里的花瓶砸了好几个。他觉得父皇太偏心了，当年自己跟着打仗立了那么多功，父皇也不过是拍拍肩膀说句免之，可轮到那个小崽子朱瞻基，父皇居然亲自带着他上战场历练，这待遇差的也太多了。朱高煦越想越气，越气就越觉得自己的委屈没处说，最后只能把气撒在身边的人身上，骂这个无能，说那个废物，搞得汉王府上下人心惶惶，谁见了他都绕着走。朱高煦身边那帮人也不是省油的灯，他们看到主子心情不好，就想方设法地给他出主意。有的人说要联络朝中大臣联名上书，让皇上改立太子；有的人说要在南京城内培植势力，待时而动；还有的人说得更直接，等皇上驾崩那天，直接带兵杀进北京城，抢了那把椅子就是了。
这些主意一个比一个大胆，一个比一个冒险，可朱高煦听得津津有味，时不时还点头称赞几句，觉得这些人才是真正懂自己的人。他已经完全沉浸在自己编织的那个幻想里了，觉得父皇是被文官们给蒙蔽了，觉得大哥那个太子之位迟早要还给自己，觉得自己才是天命所归的真龙天子。朱高炽在北方监国，对南京那边弟弟的举动也不是一无所知，可他依旧保持那种波澜不惊的态度。有人来报说汉王又在府里大发脾气，他嗯一声就当听过了。有人说汉王私下见了某些不该见的人，他也只是点点头表示知道了，既不动怒也不采取什么措施。他身边的人急得团团转，说殿下您不能这么不管不问啊，汉王都嚣张到这个份上了，您再不出手他就要蹬鼻子上脸了。朱高炽听了只是笑笑，问了一句，你们觉得父皇知道了会怎么做？这一句话就把所有人都问住了。朱高炽心里清楚得很，朱棣虽然表面上对朱高煦的胡闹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可暗地里一直在盯着他的一举一动。皇帝不是瞎子也不是聋子，锦衣卫的密报每天雪片一样的飞到北京来，南京城里谁说了什么话，谁见了什么人，朱棣心里一清二楚。朱高煦在南京搞的那些小动作，朱棣全都知道，只是暂时不想动他而已。朱高炽明白自己现在最好的策略就是以静制动，什么都不做就是最大的做，因为父皇最恨的就是兄弟相争，骨肉相残，谁先动手谁就输了。果然，朱棣对朱高煦的耐心也渐渐磨得差不多了。永乐10年的时候，朱高煦在南京闹出了一件大事。他借着为母后徐皇后祈福的名义，在南京城外大肆扩建自己的府邸，把周围老百姓的田地强占了一大片，还把几户不肯搬走的人家打得头破血流。事情闹到应天府衙门，知府不敢管，上报到朝廷，御史们联名弹劾汉王横行霸道，欺压百姓。朱棣接到奏章之后，气得脸色铁青，当场就把朱高煦叫到北京来，狠狠训斥了一顿，劈头盖脸的骂他不孝、不仁、不配为皇子。朱高煦跪在地上低着头挨骂，心里憋屈的要死，可嘴上一个字也不敢回。骂完了之后，朱棣下了一道旨意，勒令朱高煦即刻启程前往云南就藩，不得在南京逗留。这一次朱高煦不敢再耍赖了，他知道父皇这次是动了真怒，再不听话后果怕是要更严重。可他还是不甘心，临行之前进宫去辞行，见了朱棣，眼泪汪汪地说，儿子此去云南山高路远，不知何日才能再见父皇。朱棣看着这个跟自己年轻时一模一样的儿子跪在面前哭，心里到底还是软了，叹了口气说，你在云南好待着，别惹事，朕不会亏待你的。朱高煦磕了3个头出了宫，回头看着南京皇宫的红墙黄瓦，眼里闪过一丝怨毒，可那丝情绪转瞬即逝，脸上又恢复了那种恭顺的表情。然而他最终仍未赴云南就藩，朱棣后来改封他为青州，他也以各种借口推脱不去。朱高煦表面上老实了不少，不再像在南京那样明目张胆的胡作非为，可暗地里的活动一点没停。他借着藩王的身份结交当地的土司和豪强，又派人暗中联络北京和南京那些曾经跟他亲近的官员，就像一个蛰伏的野兽，在暗处悄悄地磨着爪子，等待时机。他觉得父皇总有驾崩的一天，大哥那个病恹恹的胖子身体比自己差远了，说不定还熬不过父皇呢。等着吧，时间站在自己这边，风水轮流转，总会转到自己头上来的。可朱高煦不知道的是，朱高炽的身体虽然确实不好，可他那个儿子朱瞻基已经越来越有储君的架势了。朱瞻基15岁那年被朱棣正式立为皇太孙，册封典礼的规格几乎跟太子册封时一样隆重。那天朱瞻基穿着崭新的官服站在奉天殿上，英气勃勃的面庞上带着与年龄不太相符的沉稳。
他跪下来接过皇太孙册宝的时候，抬头看了朱棣一眼，爷孙俩的目光在空中交汇。朱棣看到了孙子眼里的坚定和自信，心里那最后一丁点顾虑也烟消云散了。从那以后，朱瞻基开始正式参与朝政。朱棣让他在文华殿跟着太子一起听政议事，大事小情都让他旁听，时不时还问他几句看法。朱瞻基虽然年轻，可说话做事已经有了几分成熟的政治家风范。他不轻易表态，也不随意附和谁，每次开口之前都要先想一想，说出来的话条理清楚，有根有据，让那些在朝堂上混了几十年的老臣们都暗暗点头。他尤其懂得分寸，在自己父皇面前从来不抢风头，凡事都以太子为先。朱高炽说话的时候，他就安安静静地听着；朱高炽征询他意见的时候，他才恭恭敬敬地说上几句。这种谦恭有礼的态度让朱高炽心里熨帖得很，也让朝中大臣们对这个年轻的皇太孙更加刮目相看。朱棣到了晚年的时候，对身后事的安排越发的精心和周全了。他明白自己迟早有一天要走，那一走，朱高炽能不能镇住场面，朱高煦会不会跳出来闹事，朝中那些旧臣新贵们会不会各自站队互相倾轧，这些都是要提前想好的。他在最后的几年里有意识地提拔了一些稳健持重的大臣，把那些性格过于激进或者跟朱高煦走得太近的人慢慢调离了中枢位置。他还几次三番地敲打朱高煦，派人去传旨让他安分守己，不得有非分之想。朱高煦每次都表现得恭顺听话，朱棣心里却明白得很，这个儿子的恭顺是装在脸上的，心里的那团火从来没灭过。永乐22年7月，朱棣在第5次北征的归途中病倒了。那是在榆木川，塞外的风沙吹得人睁不开眼睛，北方的天空灰蒙蒙的，连太阳都显得有气无力。朱棣躺在行军帐篷里，身上的热一阵冷一阵，他知道自己这次大概是撑不过去了。随行的太监和侍卫们急得团团转，派人快马加鞭地往北京报信，可朱棣却显得很平静。他把内阁大臣杨荣和金幼滋叫到床前，断断续续地交代了后事。他说的最多的就是皇太孙朱瞻基，说这孩子是个可造之才，一定要好好辅佐他，让大明的江山一代一代传下去。说完了这些，朱棣就闭上眼睛不再说话了，帐子里只剩下他越来越微弱的气息声。7月18日那天，朱棣在榆木川驾崩，终年64岁。他死的时候，身边只有几个亲近的大臣和侍卫。秋风从帐篷的缝隙里灌进来，吹得桌上的烛火摇摇晃晃的。杨荣和金幼滋商量了一下，决定密不发丧，把朱棣的遗体装在锡制的棺材里密封好，外面裹上厚厚几层毡布，伪装成寻常的行李，然后大军照常向北撤退。这个决定做得极其果断，也极其正确，因为谁都知道朱高煦在各地虎视眈眈，要是让他提前知道了父皇驾崩的消息，天知道他会干出什么事来。大军一路向南走了1个多月，9月初的时候才抵达北京城外。杨荣派心腹连夜进城给太子和皇太孙报了信。朱高炽接到消息的时候，正在东宫里批阅奏章，手里的笔啪嗒一声掉在了案上。他沉默了好半天，脸上的表情复杂的让人看不透，有悲伤，有惶恐，也有一丝说不出的释然。朱瞻基站在旁边，紧紧握住了父皇的手，父子俩对视了一眼，什么话都没说，可彼此都明白对方心里在想什么。该来的终于来了，父皇走了，接下来就看我们的了。朱高炽在朱棣灵柩前哭得肝肠寸断，那副庞大的身躯跪在地上颤抖着，眼泪顺着胖胖的脸颊往下淌，沾湿了前襟一大片。他哭的是真的伤心，虽然父皇生前对自己多有不满和挑剔，可到底是他的亲爹，是那个把他带大的人，是那个把整个天下交到他手上的人。旁边的大臣们看着太子哭成这个样子，也都跟着抹眼泪，
整个紫禁城里弥漫着一种肃穆而悲凉的气氛。9月初7日，朱高炽正式登基，改年号为洪熙。他坐在奉天殿的那把龙椅上，底下文武百官山呼万岁，那声音震得殿顶的琉璃瓦都在嗡嗡作响。朱高炽听着这阵势，心里既觉得荣耀，又觉得沉重。他想起很多年前父皇第一次坐在这张椅子上的时候，是不是也是同样的心境呢？可不管怎么说，他现在是大明的皇帝了，从永乐到洪熙，一个时代结束了，另一个时代开始了。朱高炽登基之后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大赦天下，减免赋税，整顿吏治。他把朱棣晚年那些过于严苛的政令全部推翻重来，能宽的就宽，能减的就减，能省的就省。他释放了因为各种原因被关押的囚犯，召回了被贬谪的官员，裁撤了不必要的机构和差役。那些被朱棣压制了多年的文官们终于扬眉吐气了，觉得新皇帝果然是个仁厚之主，大明的天下要迎来好日子了。老百姓们听说新皇帝减税了，赦免了，也都欢天喜地的，街市上的烟火气比前些年足了不少。可朱高炽的身体真的不行，他那个肥胖的体格加上多年操劳，早就把底子给掏空了。登基之后政务更加繁重，他每天天不亮就要起来处理朝政，一直忙到深夜才能歇下，中间连喘口气的时间都没有。他那2条腿已经肿得走路都困难了，做着批奏章的时候腰也疼得厉害，时不时就得让人拿热毛巾敷一敷。太医们轮流给他诊脉开药，可补药吃了一堆也不见什么效果，反倒是一天比一天憔悴。朱瞻基看在眼里，记在心里，天天劝父皇歇一歇，少操劳些，多的是交给臣子们去办就是了。朱高炽每次听了都笑着摇头，说你不懂，在位一日就得尽一日的责，父皇把这个天下交给了我，我总不能让他败在我手里。朱瞻基不再劝了，他知道父皇那个倔脾气，认准了的事情9头牛都拉不回来，他只能更加努力地替父皇分担政务，每天早早的就到乾清宫去协助处理奏章，替父皇跑腿传话，尽量减轻父皇的负担。洪熙元年5月，朱高炽登基还不到1年就病倒了。这一次来势凶猛，高烧不退，浑身疼痛，太医们使出了浑身解数也压不住病情。朱瞻基寸步不离地守在床边，亲自喂药喂水，看着父皇那张浮肿的脸上痛苦的表情，他的心揪得紧紧的。朱高炽在病中时而清醒，时而糊涂，清醒的时候就拉着朱瞻基的手絮絮叨叨地说朝里的事，说哪个大臣可以重用，哪个要提防，说汉王那边可能要闹事，让他做好准备。糊涂的时候就喊父皇，喊母后，喊小时候那些已经记不太清的人和事。5月12日那天晚上，朱高炽的病情突然加重了，他开始大口大口地喘气，脸上浮着一层虚汗，嘴唇发白得吓人。朱瞻基跪在床前，死死握住他的手，嘴里喊着父皇父皇你醒醒。朱高炽最后睁开眼看了儿子一眼，嘴唇动了动，像是想说什么，可终究没有发出声音来，就那么静静地闭上了眼睛。朱瞻基感觉到父皇的手在自己掌心里慢慢变凉了，他整个人像被抽空了似的瘫坐在地上，脑子里一片空白，泪水无声地涌出来，顺着脸颊流到下巴上，又滴落在衣襟上。朱高炽在位仅仅10个月就驾崩了，他走得匆忙，甚至还没来得及给自己立的那些人证好好收个尾。可他走的时候心里应该是安然的，因为他知道自己的儿子朱瞻基已经长成了一个足以担得起天下的君王。那个曾经被朱棣带在身边北征的孩子，如今已经26岁了，有学问，有胆识，有城府，有人望，更重要的是他有治国理政的经验和胸襟。朱高炽这辈子一直被人说平庸，说懦弱，说不如弟弟，可他用自己的方式把江山稳稳当当地交到了下一任手里。
这份功劳也许不那么轰轰烈烈，却实实在在地让大明的国祚顺顺当当地延续了下去。朱瞻基登基之后，改年号为宣德。他面对的第一个挑战就是他的二叔朱高煦。朱高煦听说大哥驾崩的消息之后，果然坐不住了，在乐安州今山东惠民摩拳擦掌地准备起兵夺位。他派人四处联络旧部，打造兵器，囤积粮草，一副要大干一场的架势。朱瞻基知道消息之后，却比所有人都镇定。他召集大臣们议事的时候，从容不迫地说了一句：“二叔翻不了天，朕心里有数。”这份镇定跟当年朱高炽面对弟弟挑衅时的那份镇定如出一辙，可里面又多了一层朱高炽没有的锋芒和锐气。后来的事大家都知道了，朱瞻基御驾亲征，以雷霆之势平定了朱高煦的叛乱，把那个从不服气的二叔囚禁于北京西内今北海公园附近。他在处理这件事上既果决又从容，该打的时候就打，该抓的时候就抓，该饶的时候也饶了几分情面，让天下人都看到了年轻皇帝的魄力和手段。朱棣在天有灵的话，看到自己的孙子这般作为，大概会摸着胡子欣慰地笑起来，觉得自己当年那个选择终究是没有错的。从朱棣纠结立储到朱高炽平稳接班，从朱瞻基随军北征到他亲自平定叔父叛乱，这一家三代人的命运就这样紧紧地交织在了一起。朱棣用他的铁腕开了头，朱高炽用他的仁厚成了忠，朱瞻基用他的英明收了尾。大明王朝在那个年代里经历了一次又一次的考验，又一次的化险为夷，靠的不仅仅是某个人的雄才大略，更是一种代代相传的政治智慧和责任担当。那把奉天殿里的椅子固然风光，可坐在上面的人心里明白，风光底下是沉甸甸的担子，稍有不慎就是万劫不复。朱棣明白这个道理，朱高炽明白，朱瞻基也明白，所以他们才能在各自的位子上做出各自的选择，把大明这条大船稳稳当当地驶向下一个港湾。朱棣大概做梦也没有想到，他当初因为一个好圣孙而做出的那个立储决定，会在多年之后结出如此丰硕的果实。朱高炽在位虽短，却为后来的盛世打下了宽仁的根基。朱瞻基继位之后，在这份根基上又盖起了恢宏的殿宇。大明王朝从永乐到洪熙再到宣德，经历了从开拓到守成再到中兴的完整循环，每一次交接都有惊无险，每一代帝王都在前任的基础上添了砖加了瓦。朱棣的纠结，朱高炽的隐忍，朱瞻基的平衡，这三代人用各自不同的方式诠释着同一个主题：如何让一个庞大的帝国在变幻莫测的风云中保持航向？如何让一把沾过鲜血的椅子重新获得天下的幸福？历史没有给他们重来的机会，可他们交出的这份答卷，放在整个大明近300年的历史里看，也称得上是一个亮眼的篇章了。朱棣的立储决策，放在整个明代皇位继承史的谱系中审视，其高明之处便愈发清晰。大明朝从朱元璋开国到崇祯亡国276年间，皇位的传承始终伴随着血与火的阴影。朱元璋立朱标为太子，朱标早逝后改立朱允炆，结果4年不到就被朱棣推翻。朱棣自己就是打破规矩上位的，他比任何人都清楚规矩这东西在皇权面前有多么脆弱。朱瞻基之后，明英宗朱祁镇9岁登基，受太监王振蛊惑御驾亲征，结果在土木堡被瓦剌俘虏。景泰帝朱祁钰临危受命，却在自己病重时被哥哥夺门复辟。正德皇帝无嗣而终，嘉靖帝以外藩入继大统，为了大礼议与满朝文官缠斗了整整20年。嘉靖之后，隆庆、万历、太昌、天启、崇祯，每一次皇位交接都是一场政治角力，党争、宦官、外戚、后宫轮番登场，把大明的朝政搅得乌烟瘴气。在这些或荒唐或惨烈的权力更迭中，
朱棣立储的那22个月，反倒成了明代皇位继承史上一个罕见的理性时刻。一个杀伐决断的皇帝，没有被个人喜好冲昏头脑，没有被武将集团的拥戴裹挟前行，而是冷静地衡量了长远的制度稳定与家族血脉的延续，最终做出了一个既符合组织又兼顾未来发展的选择。这种理性在明代后来的皇帝身上几乎再也看不到了。朱高炽在位虽然只有短短10个月，但他做的最正确的一件事，就是没有辜负父皇的这份理性。他没有因为自己终于坐上了龙椅而得意忘形，没有急着去清算当年支持朱高煦的那些人，更没有因为自己身体不好就急于把权力全部抓在手里不放。他坦然接受了过渡者的角色定位，知道自己此生的使命就是稳稳地把那把椅子交到儿子朱瞻基手里。这种自知之明，比任何雄才大略都更加难得。历史上多少人在临终前最放不下的就是手中的权力，朱高炽恰恰相反，他走得坦然，因为他知道自己该做的事情已经做完了。朱瞻基即位之后，迅速平定汉王之乱，证明朱棣当初的判断完全正确，朱高煦确实不是当皇帝的料，他连朱瞻基都斗不过，又怎么可能镇得住满朝文武？宣德一朝虽然只有10年，但被后世誉为仁宣之治，与洪武、永乐并称明代3大盛世。朱棣在永乐2年那个春天的决定，不仅决定了永乐之后30年的政局走向，更间接地造就了明代最后一个真正意义上的治世。从这个角度来说，朱棣那22个月的纠结画得太直了。历史有时候就是这样奇妙，一个看似简单的问题，立谁做太子，牵扯出来的却是一个王朝几十年的运势和走向。朱棣如果当时意气用事的废长立幼，让朱高煦那个愣头青当了皇帝，大明很可能等不到土木堡之变就提前陷入内乱。朱棣如果没有看透好圣孙这3个字背后的深远含义，仅仅因为对朱高炽的不满而改弦更张，他也绝对看不到后来朱瞻基在宣德年间缔造的那段安宁岁月。朱棣一生杀人无数，篡位夺权，在道德上留下了永远无法洗清的污点，但他在立储这件事上展现出的谨慎、耐心和远见，确实无愧于一个成熟政治家的本色。他用自己的理性，为他从侄子手里抢来的那把椅子，找到了一个最稳妥的继承人链条。那把椅子从此不再摇晃，稳稳地坐了3代人，直到朱祁镇在土木堡把它坐歪为止。而朱祁镇之所以能在土木堡之后还有机会复辟，靠的恰恰是朱高炽、朱瞻基父子2代人留下来的制度基础和民心根基。一个皇帝在22个月里做出的决定，让整个王朝受益了将近30年。这笔账算下来，朱棣那22个月的夜不能寐确实值了。